现在最重要的一件事就是贴上我的 tag， 它就是我的东西了。我一直呢就想在我的影棚里面放一辆导演车，但是我的影棚呢比较小，200平方米，然后那个导演车的价格差不多是要10000块，所以我就想要我能不能弄一个比较小一点的导演车，因为那个导演车1米多，太大了放不下，我想弄一个就小一点的精致，然后在影棚拍摄一些小的，比如说开箱啊产品的视频什么的，我就可以把我需要的一些工具放到那一台车上面。所以我斥巨资花了几百块买了这个小小的工具车，我们今天来安装它啊，拿出它所有的东西，轮子4个，一包螺丝，装起来不舒服啊！果然便宜的东西都要自己安装，就像宜家一样。如果没有小猴的这个电动螺丝刀，不是要安装2天吗？把4个桌腿装好了，然后又花了10分钟把4个腿拆下来，因为装错了。不过它这个真的很重，26公斤，不是说笑的。OK， 第一层装好了，那咱们进入第二层的安装了啊！一开始螺丝是不能锁太紧。好，第二层安装完毕，咱们就安装最后一层了啊，家人们。它这看上去就比较小巧一点，好不好？放的东西就不会很多，但是它有3层，然后导演车一般是2层，然后我们一般就不带出去，然后在这里我们平时要拍视频什么的，我们就可以把我们要拍摄的东西放上去。比如说你要准备的镜头放这里，是准备的道具放最后一层，然后推过去，然后就可以放，把图层放这里也可以，好不好？算了，就比较小一点嘛，导演车有点大，对不对？放不太好。OK， 我们来做第3层了。这么好看都不舍得用了。这个是一个龟麦，但是它的音质我觉得很棒啊，非常的轻，然后你们收到的这个声音就是全部来自于它，是不是很棒？很棒的，在评论区扣个一。给我们现在安装它的这个扶手，安装了1个小时，我真的是服了我这个老六。OK， 最后一个轮子了，好 ，OK， 完成了。现在最重要的一件事就是贴上我的 tag， 它就是我的东西了。 OK， 那现在这么一部实用的工具车就已经完成了，在它的3个置物板上面铺上了灰色的毛毡，起到了静音以及缓冲的作用。在它的最上面这一层，我会放上拍摄所需要的道具以及产品，当然还有一个方便观看的百视月大监视器。中间这一层我会放上 Vico 电池、970电池或者一些线材或者一些高频率拍摄所需要的工具。最下面一层就会放上一些比较大件的或者说是手动的工具、电动的工具之类的，当然还有我最喜欢的手持式烟雾机。这次的顺利安装也多亏了有小猴的这套12伏的无刷电钻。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如果你喜欢视频拍摄以及数码的相关知识和资讯，请务必要关注我这个频道。我是你们的 Yellow， 你们是我的金针菇，我们下期再见。 Swag